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内科医生松生恒夫先生所著的《改善肠寒，疾病自然痊愈》这本书。您现在健康吗？即使没有患上具体的疾病，您是否有一些原因不明的症状或不适呢？比如经常便秘或腹泻、疲劳无法消除、总是感到倦怠、手脚冰冷等。这些问题，也许是因为您的肠道处于寒冷状态所导致的。作者指出，日本人的肠道健康状况正逐年恶化。在过去的30多年里，他通过内窥镜检查了超过4万人的肠道，发现肠道问题越来越普遍，许多人患有各种肠道疾病，比如溃疡性结肠炎和克罗恩病等严重疾病。这些患者的数量也在不断增加。那么，肠道问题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常见的解释包括饮食西化、摄入过多损害肠壁的食物或添加剂等。但松生恒夫特别关注的一个关键原因是肠道的寒冷。近年来，人们越来越重视肠道健康，市场上也出现了许多有助于调节肠道环境的食品。肠活这个词逐渐流行起来。然而，仅仅依赖肠道友好的食物是不够的。松生恒夫指出，如果肠道因为寒冷而功能减退，即使摄入再多的营养，也无法发挥预期的效果。因此，肠道受寒的危害是非常严重的。虽然肠寒这个词近来才被更多人提及，但人们对其危害的认知还远远不足。事实上，只要能改善肠寒，健康状况就会显著提高。今天让我们开始行动，为肠道保暖吧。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引发全身不适的肠寒；第二，肠寒的真正可怕之处；第三，通过温暖肠道来保持健康。首先是第一部分，引发全身不适的肠寒。您是否有过在寒冷的日子里试图运动却感到身体无法灵活运转的经历？这是因为肌肉受寒后功能下降，而不仅仅是肌肉，我们身体的器官和内脏在受寒时，功能也会减退，特别是肠道，是对寒冷影响最为敏感的器官之一。例如，寒冷会导致肠道蠕动变慢，从而容易出现便秘。作者的便秘专科诊所发现，每年冬季，特别是1月至2月气温骤降时，患者数量会激增。这主要是因为肠道受寒后功能下降，加上年末年初的饮食过量和缺乏运动，导致肠道负担增加。同样，夏季也会因为空调带来的寒冷效应而出现肠道问题的患者增加。肠寒不仅会引发便秘等肠道问题，还会导致消化吸收功能减弱，排泄功能变差，从而影响全身健康，比如体力下降、疲劳和倦怠感增强、免疫力降低等。长期受寒还可能导致自律神经紊乱，表现为失眠、烦躁、不安，甚至抑郁症状。此外，肠道是身体代谢的关键部位之一。如果肠道长期处于寒冷状态，会导致体质变差，容易发胖，并且难以改善。检测肠寒的简单方法，以下问题可以帮助您判断是否受到肠寒的影响：一、下半身或手脚容易感到寒冷；二、对温差变化敏感，容易感到不适；三、经常便秘、腹胀或感觉肚子不舒服；四、冬季肠道问题加重，比如便秘或腹泻；五、总觉得肚子不清爽，身体沉重；六、手脚或脸容易浮肿；七、紧张或不安时，肠道不适加重；八、吃的不多却容易发胖，难以减肥。如果您符合多项症状，说明肠寒的可能性较高。即使目前症状不明显，也应尽早采取措施改善饮食和生活习惯，恢复肠道健康。通过改善肠寒，您不仅可以缓解许多不适，还能提高整体健康水平。从今天起，让我们一起开始肠道温活之旅吧。接下来是第二部分，肠寒的真正可怕之处。许多人，尤其是女性，常感受到因受凉而引发的问题。然而，近年来，中老年男性中也逐渐增多了报告身体受凉的人群。最容易察觉的受凉部位通常是手脚和腰部，但作者指出，
这些表象背后往往隐藏着肠部受凉的问题。您可能不知道，其实手脚的受凉是为了保护腹部器官而发生的。当身体无法生成足够的热量以维持生命所需的器官运作时，身体会启动一种防御反应，这个反应会增加腹部的血流量，同时减少手脚等末端的血流量，从而导致这些部位的受凉。也就是说，手脚的受凉实际上是身体的一种防御机制，这一机制由控制我们生命活动的自主神经系统支撑。当肠部受凉时，交感神经会紧急运作，收缩远离腹部的手脚血管。这种应急反应的目的在于限制末梢血流，优先保护内脏。然而，这种状态无法长期持续。如果肠部受凉持续下去，不仅肠道本身，全身都会出现各种不适，甚至还可能引发自主神经失衡等症状。现代人的饮食和生活环境常常导致肠道受凉，很多人因此长期感受到手脚的寒冷。您是否也有这种情况？手脚有没有发凉？甚至一些小习惯，比如穿得过于单薄，也可能引发肠部受凉。以下是可能导致受凉的常见习惯：一、洗澡时很少泡浴，大多只是用淋浴；二、经常穿露出手臂、腿部或腹部的服装；三、出行主要依赖汽车、地铁等走路较少；四、冬季频繁进出温差很大的环境；五、夏季长时间待在空调房中；六、不喜欢运动或其他活动；七、喜欢喝啤酒等冰镇酒类，且几乎每天都喝；八、蔬菜和水果摄入不足；九、生活中常常感受到压力。对于上述习惯，你符合几项呢？这些生活习惯和现代饮食结构的影响，使得很多人肠道活动变得迟缓。作者将这种状态称为停滞肠。接下来我也会使用这个词来解释停滞肠的基本概念。通常我们吃下的食物会先在胃里被消化成糊状，然后送到小肠进一步消化，并通过肠壁吸收必要的营养素。接着，食物残渣会进入大肠，剩余的水分被吸收后形成粪便并排出体外。然而，当肠道的基本功能变得迟缓时，就形成了停滞肠。停滞肠指的是大肠蠕动运动变得迟缓，排泄能力下降的状态。导致停滞肠的主要原因之一就是肠部受凉。更棘手的是，一旦形成这种状态，受凉和停滞肠会互相影响，形成恶性循环。肠道因受凉而运动迟缓，而运动迟缓又进一步加剧受凉、停滞肠的症状。很多人可能会想，我每天都能正常排便，应该不是停滞肠吧？其实并非如此。虽然便秘是停滞肠的一种典型表现，但停滞肠的范围更广，例如腹胀、排便不畅感、原因不明的腹痛、腹泻等问题，也可能是停滞肠的表现。此外，长期疲劳感、倦怠、胃灼热、体臭、痤疮等，也可能与停滞肠有关。即便没有明确的便秘症状，也不能掉以轻心。未能及时排出的胃消化物会导致有害菌增多，甚至可能提高疾病风险。长期便秘还可能带来以下问题：一、废物和有害物质滞留体内，导致疲倦、痤疮、皮肤粗糙等问题；二、有害物质停留在大肠中，增加患大肠癌的风险；三、慢性便秘可能使代谢下降，导致水肿和肥胖倾向。因此，不要轻视便秘问题，同时也要重视肠道健康与肥胖之间的密切关系。肠道的健康由3个因素决定：饮食、肠道功能和肠道菌群。接下来，我们将进一步探讨如何通过改善生活习惯和饮食来解决肠道问题。根据美国的研究表明，肠道菌群的组成与肥胖之间存在关联。研究人员将肥胖者和瘦身者的肠道菌群分别移植到无菌小鼠体内，结果发现，仅移植了肥胖者肠道菌群的小鼠体重显著增加。类似的实验也在人类中进行，结果同样验证了这一发现。这意味着人类的确存在一种促使肥胖的特定肠道菌群。对那些苦于无法减肥的人来说，这无疑是个好消息，
因为肠道菌群并非完全由遗传决定，而是可以通过调节肠道状态和饮食习惯加以改善。这也就是说，通过改善肠道寒冷和肠道停滞的情况，可以获得一种不易发胖的肠道菌群。此外，关于肠道与肥胖之间的新发现还表明，一种被称为瘦素的激素，具有快速降低餐后血糖的作用，而肠道健康直接影响着这种激素的分泌量，减少肠道负担。例如，停止暴饮暴食和增加膳食纤维的摄入，可以促进瘦素的分泌。因此，改善肠道健康不仅有助于打造易瘦体质，还能通过增加瘦素的分泌量，在糖尿病预防中起到重要作用。此外，预防大肠癌也需要保持肠道温暖。自1950年以来的50年间，大肠癌导致的死亡人数在男性中增加了约11倍，女性中则增加了约8.5倍。大肠癌在女性癌症中发病率最高，而在男性中则排在第3位。尤其是大肠末端的直肠和 S 状结肠最容易发生癌变，原因在于大肠在推进内容物的过程中会吸收水分，导致有害物质如残留农药和添加剂逐渐浓缩。如果排泄顺畅，这些有害物质能够被及时清除，但若出现便秘，这些有害物质会长时间滞留在肠道内，与肠壁接触，增加癌变风险。因此，预防便秘以及引发便秘的肠道寒冷尤为重要。针对便秘，许多人依赖泻药，然而泻药应作为临时辅助使用，长期服用可能导致黑肠病、大肠黑变病，使肠道色素沉着变黑，肠道功能受损，便秘问题进一步加重，从而形成恶性循环。因此，应通过改善饮食和生活习惯，逐步缓解便秘。必要时，可用盐类泻剂如氧化镁代替其他泻药。当然，保持肠道温暖仍是基础措施。此外，肠道问题如便秘和腹泻而无明显器质性病变，可能是肠易激综合征的表现。这种病症多与自主神经功能紊乱有关。改善压力和避免导致肠寒的饮食及生活方式，可以有效缓解症状。严重情况下，建议就诊内科。肠道健康还影响过敏性疾病，例如研究显示，拥有高比例益生菌的肠道菌群的人患过敏性疾病的概率更低。因此，保持肠道温暖和健康，不仅有助于预防便秘等常见问题，还能改善过敏体质。综上所述，肠道寒冷会导致功能下降，引发便秘等多种健康问题，甚至加重已有病症。通过改善肠道寒冷，能有效预防和改善这些问题。接下来是第3部分，通过温暖肠道来保持健康。我们将介绍一本书中特有的简单易做的温暖肠道饮品。此外，还会解答许多人心中可能存在的以下2个疑问。疑问1：寒冷体质多见于女性，但男性也需要注意吗？疑问2：为了预防或改善便秘，应该多摄取水分，还是为了防止肠道变冷而减少水分摄入？我们先从解答这些疑问开始。关于疑问1：寒冷体质多见于女性，但男性也需要注意吗？寒冷体质通常被认为是女性特有的症状，但实际上，男性同样可能受到影响。尽管与女性相比，男性中寒冷体质的比例较低，但近年来抱怨发冷的男性数量有增长趋势。不同于任何年龄段都可能出现寒冷体质的女性，男性通常是在中年以后更容易受到影响。导致男性寒冷体质的主要原因包括作为体内热量产生主要来源的肌肉，因为缺乏运动等原因而减少。此外，压力以及大量饮用像冰镇啤酒这样的冷饮，也被认为是相关因素。男性和女性在肠道寒冷的表现上存在差异，女性的表现更倾向于便秘，而男性则多表现为腹泻。此外，女性的肠道寒冷容易波及到子宫，而男性则更容易影响肾脏以及泌尿和生殖系统。寒冷体质被称为百病之源，这并非夸张。许多难以想象的病症和不适，可能正是由于寒冷体质所引发。
因此不应低估寒冷体质的影响。虽然男女寒冷体质的表现有所不同，但解决方法是相同的。关于疑问2，为了预防或改善便秘，应该多摄取水分，还是为了防止肠道变冷而减少水分摄入？有些人因为担心水分会引起寒冷或浮肿，而不愿多喝水。然而，作者指出，这种做法并不可取。缺乏水分是导致便秘的一个重要原因，而便秘可能引发多种问题，例如肠道活动迟缓导致寒冷体质加剧，慢性便秘可能因代谢减缓而引发浮肿或肥胖等。因此，减少水分摄入不仅不能防止寒冷体质或浮肿，反而可能因便秘导致更严重的问题。饮水时需要注意避免饮用冰镇饮料或加入冰块的饮品，因为将寒冷的液体直接摄入体内会加重寒冷体质。建议多饮用常温水或温开水。此外，若想改善便秘，建议早晨起床后空腹喝一杯常温水，寒冷的天气里可以改为温开水。这种做法能刺激胃肠活动，促进肠道蠕动，从而自然地产生便意。同时，为了补充大肠中的水分，也应该适量摄入水分。摄入的水分中约90%会被小肠吸收，但少量水分会润滑肠道内容物，有助于顺畅排便。水分的摄取还能增加尿液和汗液的排出，从而起到一定的排毒作用。那么，适量的水分是多少呢？一般建议每天摄入1.5至2升水，这对于健康是适宜的。即便有人觉得这个量偏多，也可以通过养成少量多次饮水的习惯，逐渐适应。喝市售矿泉水时，可以选择含镁较多的天然矿泉水，因为镁有助于促进排便。在购买前，可以查看营养成分表确认。最后介绍一本书中特有的简单温暖肠道饮品。接下来我们将介绍一种简单易做且效果显著的毒素排出热饮。通过这种饮品，可以享受天然的口感和适度的甘甜，同时改善寒冷体质。毒素排出热饮的原料和做法。所需材料：薄荷茶茶包、柠檬汁、生姜泥、低聚糖。步骤1：首先取一袋薄荷茶的茶包，用热水冲泡，像平时一样泡出一杯薄荷茶。步骤2：在一杯薄荷茶中加入约1汤匙的柠檬汁，以及1厘米左右的姜泥，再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低聚糖，搅拌均匀即可完成。这款饮品制作非常简单，而且成分满满，看起来对健康大有益处。饮用的时间没有限制，想喝的时候随时可以饮用。这款茶可以温暖肠道，促进肠道功能，同时有助于改善水肿、预防和改善肥胖等问题。不论热饮还是冷饮都很美味，但热饮能更有效地温暖肠道。接下来，我们为觉得只喝这一种会腻的朋友，推荐另一款适合温暖肠道的饮品——肉桂姜茶。肉桂姜茶简介：这是一种结合了具有活血作用、整肠作用及促进消化作用的肉桂，以及保温效果极佳的生姜的健康饮品。肉桂的中药名称为桂皮，而姜则是生姜，两者结合具有出色的温暖效果。根据实验，这款肉桂姜茶能有效维持体温的上升效果，适合想要通过饮食养生的家庭使用。肉桂姜茶的制作方法：准备以下3种材料：肉桂粉1/2小匙，姜泥约5毫米，低聚糖1小匙。将所有材料放入较大的杯中，加入约250毫升热水，搅拌均匀即可饮用。这款茶制作非常快速，非常适合早晨时间紧张或外出归来后想快速暖身时饮用。此外，作者还推荐了其他温暖肠道的饮品，例如酒酿和可可。酒酿的健康效果：酒酿富含益生菌肠道菌群的养分，包括膳食纤维和低聚糖，能够帮助改善排便状况。如果将酒酿加热饮用，可以从内部温暖肠道，增强温暖效果。酒酿分为米曲型和酒粕型2种类型。米曲型酒酿无需担心酒精含量，适合大多数人饮用。酒粕型酒酿含有少量酒精，
饮用时需要注意，饮用酒酿的建议时机是餐后，避免空腹饮用，以防血糖骤升。此外，还可以在酒酿中加入适量纯可可粉，制作成酒酿可可，既能享受味道变化，又能增加健康效果。可可的健康效果，可可特别适合在寒冷季节热饮。可可能够促进血液循环，温暖身体，并富含膳食纤维，有助于改善便秘。如果想增强效果，可以试试制作橄榄可可，在普通的可可中加入适量特级初榨橄榄油和低聚糖，即可完成。这款饮品特别适合肠胃容易寒冷或有便秘困扰的人群饮用。最后的建议，如果平时喜欢喝冰冷饮品或甜味饮料，从今天开始，可以逐步用上述这些健康饮品代替。饮用后不仅能感受到身体的温暖，还可能发现自己身体状况的积极变化。最后，我想通知大家一下，我们还有一个新频道——学识 Plus。该频道将每天提供更为精简的视频内容，并增加有关论文等相关有益知识的解说。如果您感兴趣的话，请通过概要栏中的链接进行查看并订阅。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